学会了这道鱼，饭店都请你去当大厨。炒鱼在这个位置打上发刀，加料酒、胡椒粉、老抽、干妈、奥尔良腌料，用你的左手抓拌，腌制半个小时备孕。油漏放花椒、姜蒜，炒香下洋葱，再放金针菇，下腌好的鱼块，加1碗啤酒，加盖举15分钟，最后放上小美辣和香菜，去瓜啦。学没学会？看完给皮皮一个双击再走呗。